我说你眼瞎呀你！对不起，对不起，美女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我真不是故意的。对不起都完事了，手机都给我摔坏了，赔钱8000。美女，我刚进城打工，没有那么多钱呀。我看见你们这些农村人啊，我头就疼。这么宽的道你不走，非往我身上撞。你不在农村好好待着，你跑我们城里来干嘛了？这个城市啊，都被你们这些农村人给带坏了。我看你浑身上下这个穷酸样，我就想扇你我。农村人怎么了？你谁呀你？农村人该你的呀！没有农村人，你吃什么喝什么？你住大棚啊你！你干嘛摔我手机啊？我摔的不是你的手机，是你丑陋的嘴脸和你龌龊的内心。8000是吧？来，我给你1万，够了吧？你给我记住了，以后不准欺负农村人。谢谢你啊，大哥。不用谢，我代表农村人欢迎你来到城市。走，大姐。正道的光照在了大地上。快手，看见每一种生活。